哔哩啵咯，冲冲跳跳又来了哟！第二是个节目地图啊，那就安排动都精彩嘅表演咯。第二单呢，就得欣赏到小朋友帶來嘅客家童謠合唱。唔單止安尼哦，還有精彩神奇嘅大嘴鼓表演。接下來就本人向下來欣賞佢也就帶來嘅演出哦。第一組上台嘅小朋友會為大家帶來精彩嘅大合唱表演。接下來就本人向下來欣賞哦。来讲客家话，细年的来讲客，阿公阿婆会笑哈哈。有，爱做得咯。细年的唔讲客，公婆会欢喜来。哎呦，有样哦。爱聪明上，爱做美来。祝福大家顺顺心心，食多百年，承蒙大家安之世。长来了，长来了，哎呀，说啊，别卡太大位，该多长来了，该多，吼，结束甲一起同欢喜嘛。1、2、3，承蒙大家安之世，长来了。今天我要介绍的是西子来讲下。哦。第八有念苗，唱歌的还有旁条。哦，有唱歌的旁条的啦吼。第八咧歌的有白讲白破，还有爱爱讲出来。第八就会讲生活当中的一只关联，还有做的事情。还有歌的我咪知道我用来唱哦。
把公甲把婆爱唱一小段。哦，你要唱一小段的啦吼，有学到吼，跟你就两个来试看一下好嘛？看老师教的有学起来嘛？把公把婆，无吃鸡的无吃牛，无吃鸡的无吃牛，吃杂阿伯冲屁婆，吃杂阿伯冲屁婆。哇，很强哦！我说你一摆老师教俺度吼，我念样，对无？因为讲旁头，佮旁头又学到一两句的，分给人哋观众朋友听一下吼，小朋友听下吼。爱念一点一些些，爱要念的，他念一些些，他叫念嘅，除非就念嘅念呀啦，好，我来看你看人就学个又好嘛，好，来看啦，来开始。全部念完吗？啊，唔是啦，一小段就好啦，哈。阿公、阿婆、阿爸、阿妹、阿哥、阿姊、老太、老母妹，大家行尖来。原本你来到尾部天，两向天来臭把戏，客家话来念条记，太年细子笑嘻嘻啊，笑嘻嘻。哎，主持人有学到嘛？唔来一小段就好嘛。无老师教班人无讲咗唔得啦，吼，你讲一小段就好啦，试看咧。狗年是团圆饭，大家笑脸脸，爱最爱过年，悠新郎做，悠当年前。哦，很强哦，按动强。过吼，他们讲吼，一摆按那表演吼，老师有教人家唱歌，人家恰有献歌诶，会唱那个客家流行歌曲嘛。我讲出来。啊，有学到嘛？给人有啊唱歌，呢观众朋友听下。哦。爱讲出来。哎呦。爱讲出来。哎，要唱到也几较有效啊哈，也讲好对嘛，主位人也好讲简单对嘛。其实哈，一摆本身人嚟學客家話吼，也講哎呀學起來ยิ่難吼，佢都講老師人做得念樣喎，冇做我都想下個旁頭嘛做得吼，我想除了念樣個旁頭，佢人嚟唱緊咧流行嘅客家歌曲，佢叫落學起來動起咪講動好教呢，嗰時候用安尼方式吼，本身也開始講客家話，安尼做傳承下去，實在是好哦，就是感覺有一些些害怕，有一點點那個緊張的練習，有一點點期待會表演嘅那一天。平常吼，今日練習間吼，就我打來打去啊。講真嘅，我開始我上天師來講講吼，兩個出賽有些緊張，我聽講唔是緊張啦。平常我都練習客家話講到嘅，試驗上天師就唔會緊張啦，係冇？係咪啊？係吼。我念到唔會念嘅，我會跪起問爸爸同阿姑。我讀到唔會言，我會從來能講，然後我再練習底下邊。哎呀，實在一擺實在無簡單吼，細嘢平常吼。我上都係已經動手講客家話，有時我有時佢同我卡聲人吼講講客家話，佢講冇啦，同學但是講國語吼，我係想安尼做唔得，佢聲人也推無傳下去，下擺就唔會講客家話。嗰時候呢，我要同佢同學教嘅啲老師啦，講有啲想吼，佢哋用表演嘅方式吼。設計一些嚟講較好教嘅，比如講人音樂啦，讓我講旁頭啦，讓我唱傳統嘅客家歌，嘛做得把它創新變成比較搖滾的一個客家歌曲哦。其實亦講當好教呢，比安尼單唱講客家話較好教。嗰時候呢，我就提設計安尼方式吼，比安尼做安尼表演，發現安尼效果還不錯哦。下擺安尼節目最多吼，用安尼方式去表演下去吼，先也看到小同學學習安尼客家文化、客家語言，我傳承下去就當有希望嘅。神奇嘅大嘴鼓內容，還有神奇嘅動作表演，每一隻表演是動腦熱咯。接下來就會按腳下來欣賞佢阿條帶來嘅演出咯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燕燕行來與龍行天，一隻胎，一隻蛇，
大家是木主演员是爷爷，世界是屁公哥哥神悄悄，有一日有一擺兩沙上台來比賽，唔講好來捱破樹，藝講真來唔攞攞啊唔攞攞，捱講阿同哥啊唔有糖哥嘛嘅客家歌嘅麼？哈哈，藝彈歌嘅客家歌，並講嘅客家話行較多，有人啊無人講來彈看啊，唔來彈好來，白講白婆，冇吃嘅冇吃我，冇吃嘅冇吃我，吃雜阿伯唱皮婆，吃雜阿伯唱皮婆。唔按腔我，人捱也會，煮肉了唱用途，愛是唔出事，唔是捱也無奈何。強是九蹦田落，就算無看到，盡一看做得麼？哎呀，實在係無關嘅狀跳油，看唔出來哦，行強哦。捱會飲藥，唔會麼？唔嫌飲看嘅爭來講，唔見你故愛寫唱來彈我，按做大家做，實力排寫將捱歌。捱愛講勁起上課，唔飲嘅以後哦，幫捱飲看人嘅本大家彈看呢，捱有縫縫嘅在，兩兩木竹太有緣，還有你講太對，一隻屁公個甜甜，唔講嘅客家話，講嘅以後，因為捱係苗栗嘅客家人啊，捱也係客家人。嘅唔係內地嘅客家人，我係閩南嘅客家人，閩南人同我讀書唔知麼？我唔知。苗栗太湖人同我唱歌嘅唔知麼？我唔知。嘅唔識彈歌當當麼？彈歌啊！真嘅？當當當鏘，當當當唔鏘。係啦，我講當當係一個人同我唱歌嘅哦。我唱乜嘅歌？有一首愛愛講出來，當好聽哦。愛愛講出來，愛愛講出來。唔講嘅一個人，咁講係阿爸。很強哦。唔過我阿爸嘅歌誒，我冇乜嘅會唱，我看我來念旁條，問大家聽看呢。阿公阿婆阿爸阿妹阿哥阿姊老太老老妹。大家含針來，見本日來到貴寶梯，兩兄弟來捉把戲，客家話來念吊機，他人細子笑嘻嘻呀笑嘻嘻。鏘鏘鏘，我愛來念過年，過年過年食團圓飯，大家笑連連，愛最愛過年，又有新上桌，又有10年前。新年嘅來講客，阿公阿婆會笑哈哈。新年嘅唔講客，阿公婆會放起來嗎？我唐面笑，我朱偉倫，祝福大家順順時時，食到百年，承蒙大家安子世，將來了。